时间的时候，刚刚好专家这么一说，我马上就找到讯号了。上阶段还记得国国大哥说台北股市接下来五月份哦，只剩最后一天关键时刻，大盘会往上的机会哦。几月几号？5月27号。我为什么要再问一遍？你知道吗？你还记不记得在前天我们特别帮您追了这一波大盘日 K， 请来一下。大盘指数往下掉，是外资的错吗？不是。礼拜一啊，昨天呢还请冰雨分析了，原来是内资砍杀了大盘，八大光谷行库卖啦，自营商的买卖权，看跌的选择权的卖权哦，自营商布局的比外资还要来得多，还要来得早。换句话说，我们现在等待的刚刚开场的那个半筐，就是投信自营商，你何时会翻多？今天已经见到现货有那么一点点儿翻多讯号。广告前我不是说股王大力光吗？大力光今天再创下历史新高，口头报告哦，今天外资买超大力光历史新高的3325元，外资买多少张？203张的外资买大力光今天哦。可是你知道吗？今天的自营商买超大力光229张的大力光这么贵，自营商往往是国内的业内大户、中实户的代表才买得起嘛，这么贵嘛。所以惠慈问一下，其实自营商买大力光买的比外资还要来得多，是不是内资已经做好 ready 准备了，等待那个关键时刻，行情就是往上呢？不知道您的解读。对，因为呢，自营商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他今天的动作其实很明显哈，因为自营商的话呢，基本上来说他们都要对自己的绩效负责，当然他们是基本上的话就是照实际上的绩效来看，不是跟大盘比好，但是最重要的一个基本要件就是说你不能够输给大盘好，这不管怎么样绝对不能输给大盘。所以就我所知道的话，其实在前一波的时候，那时候大力光在往上的时候，自营商，我有自营商的朋友那时候知道他们去买大力光、哦、那买大力光的原因是什么呢？其实很简单好，就是绝对不能输给大盘好，因为大盘要上去了，所以大力光一定要买，先买来避险，因为如果没有买的话上去的话，这一差就差很多，所以他们一输就输很多啦。所以现在大户自营商买大力光是在预告大盘日后将会往上的讯号。对，应该是说外资的部分，它就是看好大力光。为什么呢？因为我刚刚说，我们刚刚点到几档股票，对不对？大力光也好，鸿海也好，然后还有台积电也好，这次的角色其实不太一样。对对对。因为你会看到，这次大盘在开始真的要落底往上的时候，是谁先带头？其实是鸿海先带头，没错。所以鸿海是当时的领头的股票，但是真正要冲的时候是谁在冲？大力光冲。为什么？因为大力光第二季成长强啊，鸿海第二季没有什么成长啊，所以如果要积极往上的话，是大力光在往上。所以自营商也很聪明啊，他看得出来啊，如果后面要比绩效的话，我这几个哪一个一定要有？我一定要有的是大力光啊，因为我如果没有大力光的话，我跟其他的操盘手比起来的话，绩效马上就下去了。对，我用很多都抵不回来，而且大力光多好买，因为它很贵，所以我也不用买很多张，我就可以买到我要的部位。水位，对，我就可以直接就给它买满了，对不对？就很快。所以的话，今天来讲的话，其实自营商这样买，其实它有一点我觉得很清楚，就是他认为他行情会上去，他认为行情会上去，所以他这个主要的主将他一定要买到。那台积电的角色扮演呢？今天是压盘呢？对，因为台积电，我觉得这一次的话应该是一个备援呐、啊，所以你看最近外资的进出哦，以前我们看外资的买卖超的话，动不动你就会看到台积电都排很前面。对，那最近的话没有，你已经连续很多天都没有看到它排在前几名了，它都已经在十名之外，已经很久了。所以外资的重点的话，它短线上没有先放在这边，你看它进出变得非常非常的小，所以它现在来讲的话，重点先放在那两个，然后那两个之后的话，等到那个时候台积电休息完了，然后到那个时候的话，真正后面的话再去备援的话，可能就台积电。惠慈真的不愧懂得市场上那个心态，讲得真敏锐。我再次强调，当大盘日 K 再来一下哈，大盘日 K 往下这个颓势，谁摆脱颓势的？2317鸿海突围，让大家摆脱那个闷的格局。然后呢，这头往上冲吗？看股王大力光就冲给你看了。等日后回国大哥，我要一个答案。527也好，或六月份也罢，10%放宽的第一天，大家就惊啊。也许2330就发动。是不是？我想必须是当时的状况，因为现在真的距离很远，但是因为台积电现在基期偏低，所以那个几率会很大。现在只要股票在基期比较低、比较安稳的，其实到6月1号的时候，反而是很好的攻击目标。太好了哈，多位专家的不同的意见与您在家分享。可是我还记得上阶段呢，就只有伯杰比较偏保守一点点，哪知道外资会不会生气就落跑哈？不晓得，但是呢，讯号会说话。为什么伯杰的保守偏？
偏中性偏保守，我可以解读，然后你看可以理解它。你看那个期货今天的台指期的净空单，它是在减少，这是正向的。但是你看价差，哎，如果行情是乐观向上的，怎么会在今天五月份期货合约哈准备礼拜三要进行结算之后的六月份的逆价差竟然呈现了扩大的格局？明天五月份要进行结算了，逆价差扩大，所以会不会今天再上了9700点、9700有待做测试？稳了没？还没把握。选择权倒是很漂亮，今天呢看涨的买权增加比较多。我还要提醒您，看涨的买权口数32万口，大过看跌的卖权30万口，连续两个选择权的正面讯号，我才会预告在第一段。外资呢连续3天的买超，接下来可能会变积极的翻多转多，也许他不是心甘情愿，因为被央行赶的嘛，哈，我也不知道。但是外资的借券，请看今天外资借券。完全吻合，您看是在递减的。八大关谷行库今天呢大卖，但葵国大哥说不用害怕，因为他是为了留现金。六月份你害怕，他就买进而做准备。分享一下，其实说实在的，今天的台北股市能够大涨，还有一个外在因素的加分推波助澜，看一个 K 就知道了哈。道琼在今天早上收盘再创下历史新高，标准普尔更猛了，连续3天创历史新高。然后呢，上证啦、深圳啦，虽然没有越过前波的高点，但是呢，企图又要再挑战，而且呢，量约略有点放大出来。明明的陆股回到雅股那一张哦，上证啦、深圳今天大涨3%，这么样的好，为什么大陆相关的 ETF？也是在涨的，多数是在涨。你看第二页有人跌，没错了哈，只是呢涨得比较多。却听说哦，从2天前开始，我们国人哦本来很爱大陆相关连接的 ETF， 竟然爆发了大举的卖掉 ETF 的大陆相关的赎回潮。为什么要卖？不是看好看多陆股吗？伯姐，我想台湾投资人哦确实比较厉害，为什么？你看那个深圳指数就好，深圳综合指数，你发现一直涨，一直创新高，对不对？大家看到那个创业板每天是4%、3%这样在涨。我跟你讲，这个如果股龄十几年投资人惊都惊死。创业板哈涨得比那个上证跟深圳还要来得猛哎。对，所以当然大家预期嘛，你一个大波段涨完之后呢，哎，这里还有空间吗？能再涨多少？会居高思维。对，你看哦，很清楚的对比，我们看到字卡上。你看到现在，哎，这些相关的 ETF 怎么右边都是绿色的？哎，为什么？折价，对不对？如果刚才你有印象，我们第一张看到这些 ETF 今天都涨，对不对？哎，为什么这些涨会折价呢？第一个，我想预期心理很重要，就是说我们这边在买 ETF 的人，他觉得陆股涨得差不多了，所以我追价意愿不是很强，变低了。对，所以变成说你在推升这个 ETF 的价格的同时，你没有办法让它去跟它的净值贴近。好，那我先讲一下什么叫做折价跟溢价。好，所谓的折价就是这档 ETF 的收盘价低于它的净值，这个叫做 ETF 出现折价的现象。净值是该档个股或该家公司最压根的、最干净的一个价值。哎，对，就是，而且现在其实大家如果印象，现在是它是盘中大概10分钟还半小时，它就会结算一次净值给你看。对 对。那另外溢价就表示什么？表示哎，其实是比较乐观的。这个 ETF 的收盘价它是高于净值的。哦，这是高于净值的，之前有发生过。所以净值是最重要研判的准则。对，因为净值代表说你买这档 ETF 它最纯的价值。对对对对对。所以好，那现在投资人就哎奇怪，我觉得陆股会回啊，所以我不愿意去追加 ETF， 就出现这种现象。好，出现这种现象以后呢，哎，大家都很聪明嘛，我 ETF 跟这个净值有落差的时候，我可以套利。其实如果是折价的话，我手上持有的大陆相关连接的这些的 ETF， 我应该如果我是买在低点，我还是赚的啊，我为什么一定要赎回呢？那为什么要套利呢？套利的意义又在哪里呢？好，假设你是波段的投资人，你买在低点，你赚一大段。当然，其实这个折价的2-3%的幅度，我想他是不会计较的，不在乎的。对，因为你可能是赚20-30%，甚至1倍、2倍。对，赚一倍啦，管他。但是如果你是比较 care 说，哎，我可能资金部位很大，
哎，但是我现在眼前看到，我可能当天或两三天之内，我就可以赚到这3-4%的折价的幅度，我可能就会去做这个套利的动作。嗯哼，好，这是一个，我觉得要把它分清楚。所以要套利是买谁卖谁？好，套利很简单，如果以折价来看的话，那一定是买进 ETF， 对，然后去跟这个相关的这家投信公司、基金公司申请我要赎回。申请要赎回，赎回就是把它拿回来嘛。对，那他就会，因为你去跟他申请赎回，你有这个 ETF， 对不对？对对对，他就要去卖掉大陆这边，把那个一篮子的股票卖掉，根据你的受益单位，对，把它卖掉之后呢，把现金再转回来给你。嗯哼，那因为你买进 ETF， 对不对？你买进了跟它的净值是有落差的，那当中就是你套利套到的这个所谓价差。我接着请上来，为了让大家更清楚的了解，我们就举原上证来说好了，时间拉长一点点。刚刚我第一个问题在问的是说，如果当时我是买在不到20块的原上证，然后来到37块多，如果我是赚这一大波段，其实我是不 care 的，不在乎的，因为折价才4%、3% 嘛。但回到了刚刚的字卡，再次提醒您哦，因为现在是出现了折价。举原上证来说，如果净值是34.99，我们算35块，然后呢，收盘价格呢就拿33块来说好了。请回到刚刚原上证的那张的表格，如果我现在发现到，哎，再涨有限，因此呢，我想把它卖掉。我今天如果卖掉的话，也许我当时时间缩短一点点，我当时呢，如果是买在刚刚说它的净值是多少钱？净值大概35块左右嘛，哈。所以如果我现在呢是买在，你看像昨天是34块，如果昨天呢我34块当天把它买了之后，我发现因为它是折价，我想把它卖掉，但是卖掉的话，我应该可以拿回它的净值，它净值是35块。换句话说，我买34块，但是卖掉35块，它要给我35块的净值，对不对？所以我得探。几扣是这个意思咯？对，基本上是这样。Oh, okay, okay, okay. 那当然中间它有一些手续费嘛。Hey, hey. 不过瑞兰讲的意思就差不多是套利的这个意涵了。我们回到刚才那张折溢价表来看，比较明显。假设现在有个投资人，他在盘中好发现，哎，原上证哦，目前哦现在盘中当下的这个价格是33.46。对对。那投信公布出来净值是34.99。好，他马上去买进。好，马上买进原上证的 ETF， 对，然后打电话去说，哎，我要赎回我这个 ETF， 我有几单位？当天买，当天想把它卖掉，马上做这个动作，对， okay, okay. 我要赎回，不是卖掉，就赎回，对，我要申请赎回。嘿嘿，那基金公司应该就要照当下的净值让你去赎回。哦，对，那问题当下净值是什么？是你电话打去以后，哦，跟他说，哦，确定赎回哦，多少单位？他马上到大陆这边去把一篮子的股票卖掉，对，那用当下卖掉的净值还给你。那现在就是因为净值比较贵嘛，所以有这个价差的套利空间。对，就是现在的市价跟净值出现落差。啊，不姐，我了解了，你先请回座好不好？时间关系，我们得把它说明白了。我觉得这很简单一件事嘛，反正呢，我想要赎回，然后投信呢就到大陆去把标的卖一卖，钱就给我啦，我就赚到我要的钱啦。结果拍死，事情不是我想的如此之单纯，因为听说中国大陆那边也有不一样的做法，情况如何？待会儿让伯姐把它说明白喽。赚不赚得到钱？现在呢，投资人慌得不得了，你也慌，是现在。现在的行情实在是很难捉摸，既然盘很难操作，怎么办呢？有一个好方法，找那种长线保护短线的标的，怎么找呢？哪个方向呢？极致来自不断的反复试炼。